在欧美的话呢，如果从全人口就不是高危险族群哦，就是我随便到路上抓一个人，哇，可能这个就有4到2%是确定有的。那潜在的族群呢，其实应该是10倍以上。哦，那照我们这个估计的话，美国是全人口是12% 的这个成年族群，那台湾的族群呢，是我们提到的1900万的成年族群的12% 是230万。那有看诊哦，还不是确诊哦，其实只有23万。所以呢，未诊断的呢，这个都是很确定的资料哈。那未诊断呢，可能都超过90%以上。哦，所以这边是要再提醒大家，其实非常的多。那我们也更应该要这个提高警觉啊，也。